凌晨3:27这个时间最适合吃泡面的。今天时间有去卖场，然后去卖场的时候刚好看到一个包装很奇怪的泡面，它真的是有一点贵，真的贵。后来在网络上爬文，评价蛮好的，但是其实我并没有特别希望它很好吃。在前一次买了一个洋芋片，比这个泡面还贵，我还蛮喜欢的，结果搞得现在想吃它的时候又买不下手。550ml 的水，为什么？为什么干拌面要那个、啊？为什么干拌面要限制550ml 的水？对啊，为什么？听说这个面在网络上爬文，它是韩国蛮红的东西，两种口味，另外一个应该是辣的吧？目测550ml，550ml 不够啊，因为我锅子比较大，所以我必须，我还是觉得泡面应该要盖水，应该要盖住泡面。好了，我们就等水滚。好了，水滚了，那我们先要干嘛？面。10分钟，150块。我的灯没电嘞，开灯，帮你们记录一下另外一个角度的画面。我们大概在20秒就好了。其实我还是觉得有点硬。上面的说法就是我现在还要再留一点点水。接着我就是把这个丢进去。蛮香的，我操！这是什么味道？很熟悉的味道，直接就做搅拌了。好熟悉的味道，真……忽然讲不出来。拍个特写。我要趁热吃，而且其实我没有很饿，这样比较容易吃。辨别它到底好不好吃，好熟悉哦，甜甜的哦，它面好 Q 哦，是因为煮4分钟的关系吗？不难吃哎，但是我不会花100多块去买它。嗯，我们来吃吃看，好熟悉的味道，你有办法讲出这个味道吗？哇，好厉害的面哦，很粘稠，也而且不会太咸，是好吃的，但是是像日式乌龙面的那种。哦，对对，日式乌龙面的味道，炒乌龙，日式炒乌龙。嗯，但是真正的炒乌龙也才卖一个8-9十块，结果他这个泡面卖100多，合理吗？不合理，还好啦，就可能是进口，贵在进口啊。因为韩国的真的还蛮特别。对，面很 Q， 面超 Q。没事，突然找事做的开箱拍泡面，而且很多人拍过。不过之前我那个洋芋片。我是觉得很好吃啦，它就是海盐，但是要看，其实还是看人，因为像我女朋友就觉得不好吃。现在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海盐的洋芋片，还有没有不要这么贵，但是跟它口感比较相似的，所以我想去买。好啦，今天就到这边，拜拜。